OK， 大家好，我是 DJ 阿周，这次大陆行今天是第九天了，明天第十天就准备回台湾了。那今天趁着天气还不错哈，那太阳也蛮大的。我现在所在的就是在长沙这边有一个旧社区，叫做风云西里，西里风云西里。那台湾有个综艺节目《犀利》是谁？你大概我不用讲哦，因为现在有个资网等等的，那个什么《犀利》《犀利》，结果我们是来风云犀利。等一下就跟着阿周呢，就拿着我的摄影器材，我们就去逛里面，就在我正前方，也就是现在拍摄的角度的正后方。那等一下就跟着我进去里面走走逛逛。好的，那我们现在就往风云西里走了。OK， 这就是风云西里，传说中的在闹中取静的一个社区。那我们就进来逛逛，跟我走吧。这就是所谓的长沙老社区。长沙24小时要干啥？从爱晚亭、臭豆腐、葱油粑粑、步行街、守斋新城，在长沙4点，在5点香菜、小龙虾、香江水、橘子洲烟花、芒果卫视、白沙古井。说粉最上面呢，11点，两个傻逼跟我一样在看着书本。 OK， 这是12点，24小时重复的。唐姑娘爱看书，茶点坊书香气息很重，不大适合我。蛮特别的哈。这个就是逛逛老社区，体会老长沙。这真是一个完美拍照的地方，像我前面就一个完美，他终于打招呼了。你刚刚视频给我打完，他有什么话吗？你现在是不是很悠闲的点个饮料坐在门口？哎呦，
我觉得来这边应该是就像那个田字坊一样，找个地方坐下来，可以拍很多的照。我们先逛逛，等会我再来拍照。那这楼上都还是住家哈，纯粹就底下，让你来看一看。OK。猫咪，它看着我，看着你。上这边也有卖酒，确实这个地方就如同很多人推荐要来这里走走。就带各位逛逛，我们从酒店花了十几块坐打的过来，本来是打算坐地铁要转来转去，因为前几天呢，说实在的，走路走太多，走到脚有点痛，就是公厕，所以说来这边放心，在大陆有很多公厕都很方便，有一些危险的。店铺的店面都不大，那基本上呢都还可以。我们现在所在的是观音井下，这边有一个粉店，夏季粉店，看起来生意蛮多的。来到长沙，早上一定要吃碗嗦粉，这是这边最特别的。你看，有没有老师粉、炸酱粉、排骨粉、酱粉。今天是礼拜六，所以说我是觉得下午应该人这边蛮多的。走出来就是看位置点在这里，我们看一下这边的简介。白果园。旅游休闲街区，很明显的告诉各位，风云里怎么样？风云西里，我们刚刚应该是从这边进来的，这样逛了一下，那整个都是旧的，这个地方都可以逛，整个区块。蔡二南路，在蔡二南路，这整个区块都是可以逛。好，我们再进去吧。走。哎，你怎么回事？高明朗都来了，是不是？想看吗？高明朗。拍照。老式的建筑物，这
边有通过去吗？不能，不能。好，谢谢。我本来想说能走过去，结果那是不通的。我们两个拍照。缩小版的狮子林。一道墙壁简约的就可以装饰出文艺风。这边的感觉跟王府井有点不大一样，但是呈现出来的都是先前以前的味道。来，田字坊啊。我在影片有提到啊，最佳女主角，我说我们去上海，不是有去一个类似的地方，就是田字坊。那喜欢的话，可以到我的影片里面去找田字坊，我有做介绍。每间的装饰装修都不大。这里右转，这里都没有吗？我们往这边走走看。弄几块木头，小椅子，然后就变成桌子椅子，蛮人创的。在这边用个餐也这么悠闲。Thank you.
在这边。这道墙。没关系，没关系，你可以过。没有关系，你可以过，不好意思。OK， 又在这边留下倩影。我也拍一下，笑一个，笑得太假了，还要不要再拍照？那我们先去拍那个灯了。好，还没有。不要跟小熊拍，因为小熊长得比我高。吉星高照。站在这个位置，看太久。那就是我们刚才进来的地方，然后往这边，对，再往这边。然后啥？吃吧，吃吧的。爸，跟你打个招呼不理我，你好酷哦，镜头对着你哦。最喜欢逗小孩子。这台车真的很吵，跑来跑去。对呀、啊。但是这摩托车。没关系，他这边没有画红线，也没画黄线。我的意思是，他没有违停。我想要拍这个屋檐。小心后面有摩托车。这边也有房屋中介，就这么一间小小店面，跟台湾的房屋中介不大一样。要不要来？美女找我拍照，耶、yeah ！好了，拍完了。自动把那个镜头变远。
是。这边是银凤西里。我买了，就是买方子。西里。小四月，爱自己是终身浪漫的开始。小区，这里就比较没什么。上里人巷，这里面小巷弄里面，这种规划蛮适合在台南的那个府中街，如果像这样的规划，真的是蛮漂亮。跟最佳女主角走失了，原来她还在前面自拍。不好意思，没关系。里面很漂亮，真的。走进去之后又装很漂亮。哎呀，可以过。我们能演一个叔叔，你看我拍，我拿相机，好不好？你拿回来。你不要了，这里很漂亮，那里很漂亮。往前面走，右转。那些花。还有右边，还有我们一条线绑着。他可能绑那条线是要让人家坐在那边泡茶、喝咖啡、聊是非的地方。设计得很漂亮。这个应该是他们店里面的工作人员。那边有楼梯，右手边有楼梯可以上去。你要跑上去吗？嗯，我要上去。上去。我在底下偷看你。你最佳女主角跑到这上面去了。OK。
再拉过去一点，再往后拉一点，再放大一点点。用手放啊？怎么放？用手滑，触痛，你后面要碰靠着哦。你刚刚有变突然吗？这样可以 ，OK。OK， 这样拍起来你的脸变很小，我脸很大。你所说的话都已经录进来，给我臭脸！这才是享受人生，这两位大哥。好悠闲呐、啊，让享受人生。这是民宿，哇，民宿做成这么好。他们的民宿呢，这边还有公告，怎么样？就公告得很清楚。好的，只能说闹中取静，那现在跟过去结合在一起。走在这条巷弄上，都没有一点怪味道。挂个大喜字，这边叫做百果园巷，有一些，哇。大户人家，走在这边有感觉，好像到类似胡同的，确实没错。看一下这贺家胡同，在北京非常多的，就类似这样。一个一个小巷弄，这间看起来也像是民宿。啊，对的，哦，不是，就每个营业性质居住，安全明白卡写得很清楚，是谁是谁。这边是胡同。有没有看到旁边大楼？在这个小区里面，这当地的居民，这个小帅哥太厉害了，推了一台法拉利的车子，
再往前冲啊冲啊冲啊，水果快掉下来了。努力的，努力的推啊推啊推！不理他。回去呢？回去呢？吃了饭再来。哎，把车子推过来。快点把车子推过来。你吃了饭再来吧。最后放弃了。哎呦！加油加油加油！快点！冲啊冲啊冲啊！赶过你妈妈，还是赶过奶奶、哦、奶奶？我现在又是出租拍照中。好了，拍完了，我们往里面走吧。刚刚这边挡到了。好小的小桥。这个应该是以前的大户人家哈，看起来像以前的大户人家，看里面还有一间一间的。外观是古式的，内装是现代化。大姐你好，你们家很漂亮。往前慢慢的再走出来，再往前走，香江评论印刷处旧址。历史就在这个牌子上，给各位看一下，自己看。简体字看不懂，用猜的吧。跟繁体字一样，也是用猜的吧。对，在人家家里，没有错，啊，拍照。好的，继续往前走。被召回拍照。欢迎美女。
我捅了个位进去，不管，还是进来。应该是这间店的名称叫欢迎。出来，我往前走喽。31号公馆。哦，这个是餐厅。有没有看到？大众点评年度星级商店，百果园31号，这间餐厅蛮古色古香的，感觉应该是不错，很漂亮的一间餐厅。走到这边又回到现代了，不过前面看起来好像还有小巷弄回来了，这也是餐厅，应该念作喜会餐厅。湖南和平解放史事陈列馆，这个我就不进去看了。东沟遗址、粮食厅、办公楼，哦，刚刚路过了就不知道了，好吧，免费参观，不要，这个解放跟解放在那里啊，哦，解放最佳女主角是说那两棵树的地方，至于是怎么解放，是两棵树后面那个地方叫做卫生间。他今天比较幽默。这边还有哎。很悠哉悠闲的地方，他们这边最大的就是这种你可以借充电，所以说是很方便， A 点借 B 点还。这边就没有像刚刚那么下课，因为这边来到新城区跟老城区的交界的地方，不过它这边还是有围墙围起来，一些以前旧时的一些记忆的照片，都太阳晒到褪色。其实旧的社区经过稍微的装饰之后，感觉蛮有一种不同的，让你走在这边的一种感受。
有困难找志愿者，有时间当志愿者，和谐的社会。哇，小巷弄里面还有人用餐，这个应该是蛮好吃的，应该是嗦粉。穿过这房子的小巷弄之后，走出来，这边刚刚没有逛。没错，灰记面粉店，那个面啊不是面粉，是那个面食的面，粉是嗦粉。所以还不错。OK， 这边是以前的湖南省粮食厅，不知道现在还有没有在使用。看起来好像是历史大于实质在用。在整修。OK， 往前，哇。这间酒店可以啦，这间酒店还不错，感觉只是缺点它在小巷弄里面，那么多游客来来往往。好了吗？好的，这就是小社区了。大致上整个区块已经逛得差不多了，大致上是这样。哎，我们家的最佳女主角人怎么又不见了？逛了一圈，非常非常的累，找了这个地方，正好在转角处又是特色墙这边，就留在这边拍一段视频。
还要喝点吗？小的。假装的，是假装的。好的，影片就拍到这里。我是 DJ 阿周，希望以上的影片你会喜欢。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，请记得帮我订阅以及按个赞，还有开启小铃铛。
有你的支持，我才有拍片的动力。我们后会有期。